好，咱们先回一下上节课内容啊。上节课讲什么来着？上节课讲了是选区的描边，还有选区的填充，对吧？首先新建一个选区之后，可以右键编辑或者编辑菜单里面有填充还有描边，还有一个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呢？是这个 Ctrl Alt 加 Z， 对吧？那么你看老师喷，这个撤销到好多步，对吧？你摁Ctrl Z 只能撤销一步，然后又回来了，又撤销一步，又回来了。那么这撤销一步是Ctrl Z， 撤销多步是什么？多摁着一个 Alt 键 ，Ctrl Alt 加 Z。那么这个时候啊，它和 QQ 的这个快捷键是不是就重合了啊？有这么一句话吗？上机的时候啊 ，QQ 不隐身，上课不认真，对吧？QQ 啊，像平常做 PS 的时候就专心致志的啊，就比较好。那么继续，这回讲什么呢？讲它变形这个东西。首先咱做点好玩的东西，比如说这块有什么呀？这块可以做一个人，这个人是由什么组成的呢？文件还挺大，你瞧，这个人啊是由很多种水果来组成的，各种各样的水果是吧？组成一个人，那你能不能现在做一个人啊？好，那咱们新建一个吧，新建一张这个人的照片啊，300×400就成啊，然后再弄点素材就光。什么素材？这个素材吧，这个素材，然后这个素材啊，都来吧。好，放到 PS 里面，好，进来了。首先他的脸是什么样的脸呢？啊，苦瓜脸，有人说长得跟苦瓜一样成吗？这成啊 ，Ctrl A Ctrl C 吧，然后放到这张图里面 Ctrl V 对吧？Ctrl V Ctrl T 对不对？都是很熟悉的东西了。这个人长了一个苦瓜脸啊，苦大仇深的。那么他呢是什么样呢？他有一个帽子吧，比如说他有一个帽子，这个 Ctrl T 再把它拉扁一点，你看，拉扁一点，这确实是一个苦瓜脸。那么然后他有一个帽子，什么帽子呢？这个太阳帽啊 ，Ctrl A Ctrl C 啊，来个帽子，这个不是这个是吧 ？Ctrl V Ctrl T 帽子在后边啊，小帽啊，好，那么这个顺序它不对了，对吧？这个时候把它挪到苦瓜下边去，这样戴一帽子。那这帽子它上面应该是不是有个眼睛啊？它哪个眼睛？这个眼睛吧 ，Ctrl C。实际这个 Ctrl A Ctrl C 啊，这个实际有一点像鼻子的感觉，是吧？你看看，到这个上面 Ctrl V Ctrl T， 你看它放到这儿来，看不见了，看不见怎么办？把图层调出来，对吧？把它放到脸上边啊，眼睛在脸上边 ，Ctrl T， 你看它这样，它是一个眼睛吧？是一个眼睛 ，Ctrl T， 眼睛小一点，眼睛小一点，好，眼睛小一点，然后再出来一个眼睛，这就是一个对称的眼睛，它有点大小眼儿，好，大小眼儿，好，然后呢，就是它的嘴和鼻子了，嘴是什么嘴呢？看还有没有什么？豌豆嘴，豌豆笑的嘴。好 ，Ctrl A Ctrl C， 到这儿来 ，Ctrl V Ctrl T， 实际就这么仨键，来回去折腾，对吧？缩放，还有旋转，是不是？好，坏笑一下，笑一个，好漂亮，咧的嘴都到耳朵上了，再来个鼻子吧，鼻子是什么鼻子？苦瓜鼻子，就还没有其他鼻子了，看看。黄瓜鼻子吧，就不能说脸这个，其实也成，是不是？也成。那 Ctrl A Ctrl C 放到这个上面 ，Ctrl V Ctrl T， 黄瓜鼻子，匹诺曹啊，好，往这儿来，太长了是吧？变小一点，它不能说瞎话，一说瞎话怎么样？鼻子就变长了。说瞎话会怎么样？鼻子变长了。不说瞎话呢，又变长了，又变回来了。那么这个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这么一个做一个人儿啊，做一个人儿。这个过程中咱们可以看到 Ctrl T 的时候，咱们可以怎么样？可以把它缩放，对吧？缩放的过程中啊，它是有这样的感觉，就是它很马赛克，对吧？但是双击它之后，它就好一点。Ctrl T。Ctrl T， 那么咱们回忆一下，怎么才能让它不马赛克啊？怎么让它不马赛克啊？怎么让不马赛克呢？就是说，我现在做这么一件事吧，比如说把这个黄瓜啊，这个黄瓜去掉，做这个豆子，这个豌豆，那么 Ctrl T 把它做的非常小啊，非常之小之后，然后再把 Ctrl T 拉的非常之大，它会怎么样？它会很模糊了，对吧？怎么让它不模糊啊？缩小了再变大，它不模糊怎么办？这个时候啊，咱们回忆一下
以前讲过这么一个东西啊。这个时候啊，你就选中这个图层，首先对吧？选中这个图层，那么这个是豌豆图层对吧？然后 Ctrl T 之前，先把这个图层啊，哎，咱们先把图层这边把它放出来，图层放出来，哎，放到这边吧，放到这边。好，放到这边，哎，然后呢，把它缩小，变小一点过去。好，让这个图层啊变成一个智能对象，就是这个豌豆图层变成一个智能对象，在哪儿呢？图层里面它有什么呀？它有这个显示接到所有的，那么把它变成什么呢？智能对象。好，转化成智能对象。这个时候转化成智能对象之后，你会发现图层这块多了一个什么？多了一个这样一个智能对象的标记，对吧？这时候你再 Ctrl T，它就跟刚才不太一样了。然后再把它怎么样？把它缩小一点，再把它缩小一点，对不对？哎，好，缩小了之后非常之小了吧？啊，非常像素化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把它Ctrl T，哎 ，Ctrl T， 再把它拉大，好。再看一下它怎么样？依然清晰吧？是不是依然清晰啊？哎，好，这就是智能对象。咱们先回忆一下这些内容啊。然后呢，就是看一些其他东西，比如说变形这块有这么一个图案。这图案怎么变形呢？这个图案呀，我让它这个 Ctrl T 一下，哎，然后呢，这样是缩放，对吧？这样是什么？是对称的，这个就有点像水平翻转似的，垂直翻转，对不对？这是显示这个长宽比锁定。那么这个时候放在鼠标放外一点，放在脚点往外移，好，是什么？旋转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旋转呀？按住 Shift 还可以控制旋转角度。那么这个时候除了此之外啊，在这个编辑菜单里面还有这么一个东西，叫变换。变换里面有这么几种：缩放、旋转，咱们都看了。斜切什么意思？斜切，咱们看啊，斜切。哎，你看它把鼠标挪到这儿有没有作用？它是不是只能在这一条横着的这条线上和竖的这条线上斜着切呀？所以它叫什么名字啊？斜切，对不对？斜切。好，那么这个是斜切。那么咱们再看看还有什么？变换里面还有什么？扭曲啊？扭曲怎么扭啊？你看，哎，扭，你看怎么扭啊？它是不是这样拉大变小这样扭啊？这样扭啊，对不对？哎，跟斜切不一样，它相对来说比较自由，对吧？相对来说比较自由。再看什么？再看什么呢？透视，你看这个透视，哎，什么感觉？是不是一点透视啊？哎，这边是不是这边有一个2点透视，然后这边可能还有一个2点透视，对吧？那透视什么意思呀？哎，不着急，咱们回头以后都会讲到。那么，再往后看啊，还有什么呀？还有变换，对吧？变形，你看，哎，变形，哎，你瞧，哎，变形，你看这个它有一些角点可以拉动，对吧？这个点，哎，这个点可以拉动，对不对？好，哎，你当你觉得好了之后，一摁回车就成了。你觉得不好，再 Ctrl T， 再怎么样，再拉动，对不对？再让它变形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这样这些点是怎么样的？都是非常灵活可控的，对不对？非常灵活，非常可控，对吧？这样它就把怎么样？把中心给扩展了。有没有感觉到刚才的中心是扩展了？啊，扩展了。你说这个相对来说有点太理想化了，那能不能拿它来试试啊？哎，这世界名画是吧？那么这个时候我把它怎么办 ？Ctrl C Ctrl V Ctrl T 啊，对吧？那么如果说我要羽化的时候，羽化啊，咱们先撤销一下。这个选区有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右键它羽化一下，羽化30个像素。那么这个时候它过渡是不是就比较融合了 ？Ctrl C Ctrl V Ctrl T。那么这个时候咱们一个一个试试啊，旋转没问题。你看它周围是这种磨边的感觉，是吧？还有什么缩放也没问题。那么再往后是斜切，你看，哎，斜切，它人怎么样了？啊，人怎么样了？那么咱们把这个人呢？这个图层啊，把它删掉，哎，把这些都删掉，哎，摁住 Shift 全选中，全都删掉，然后在这块呢，把它直接给 Ctrl C Ctrl V Ctrl T， 哎，稍微拉大一点，咱们再看这个效果，对不对？这样才清楚嘛。哎，再看斜切看完了，看扭曲，哎，什么感觉？
是不是可以扭啊？可以扭，对不对？可以扭。那么这样就回去了。那么再往后看啊，还有什么来着？是透视对吧？哎，你看，哎，透视过去了。那么这边再变大一点，哎，变大一点，哎，这往下一点，哎，透视，你看，是不是有透视的感觉啊？哎，再往后看还有什么呀？变形，哎，变形这就太有意思了。这个，哎，你看，脸大一点，这一块大一点怎么办？哎，给它拉大，它就大一些了，大一些了。哎，好，这个再往回一点，哎，好，你看蒙娜丽莎的微笑啊，微笑，哎，你看脑门大一点，好，脑门大了，脑门小一点，哎，好，脑门小了。哎，你看这个，哎，这样它更宽厚一些，对吧？名画之所以是名画，就因为它这个每个人都知道，哎，挺好的。好，一回车怎么样？哎，形成了一幅新的世界名画。这个估计这个大家不太认可啊，但是呢，这个就做成这样。再做什么呀？做这么一个，哎，你看这个有一海报，说有一海报，这什么呢？这是一个海报啊，你看这一个学校是吧？这个学校里大路两旁，哎 ，Ctrl A，Ctrl C， 这儿，在这儿放一海报 ，Ctrl V， 哎，海报来了 ，Ctrl T， 海报缩放一下，哎，你看这杨树对吧？把它放在这个路边吧，啊，有一群年轻的白杨对吧？然后把它放，这怎么放啊？哎，这时候需要什么？透视吧，透视。好，哎，等，好，这边它是不是有这么一个感觉啊？是不是应该有这么一个感觉？再往这边点，然后呢，这个给它变过去，哎，这变大了，变太大了，这个太大了，缩回来点，好，缩回来，然后这个也缩回来点吧，好，这个基本上这样，让它这个消失点跟这个消失点都消失到一点，对不对？好，哎，这个在这边再稍微有一点近大于小的关系。有点模糊没关系，哎，放大一点没关系，双击，哎，这样它是不是这海报就立起来了？是不是感觉它是立着的？哎，你说这个有点不是，那么重新来啊，先把大小给调好，然后是什么？然后是透视，对不对？透视，好，透视，这样这太大了，对不对？那么给它往这边一点，把它往这边一点点，把它往这边一点点，把它都往回缩一点。好，然后把它这个稍微高一点吧。好，稍微这个位置又不太对了，哎，这样。好，哎，是不是就这感觉啊？透视的感觉，对不对？那么回忆一下，咱们以前这个裁剪工具这块还有一个透视的钩，对不对？这是干什么用的？有印象吗？是不是又给裁回来呀？哎，咱们回忆啊，把它怎么样？再打上这钩之后，再把它这个4个角点选回来，哎，是不是它是一个逆运算的操作呀？有点像加法跟减法这感觉似的，是不是？你看啊，哎，好，哎，好，往这边挪，哎，往这边挪，你确定？哎，这是不是就出来了？当然，这个不太细，基本就是这么一个道理。这是什么的应用啊？这是透视的应用，对不对？再看这块有这么一个。把这两个图呢，哎，等会儿先选中它，然后把它放到 PS 里打开，好，打开了。说这块有一个人啊，它表面上是一个人，但是它实际不是一个人，它是一个什么？它是一个娃，它是一个什么娃呢？哎 ，Ctrl C 啊，咱们大一点吧，大一点。Ctrl C 放到这儿来 ，Ctrl V，Ctrl T， 它是一个什么娃？它是一个葫芦娃，对吧？葫芦娃，一根藤上什么7朵花，对吧？7朵花。那么它怎么办呢？哎，这个时候不像，对不对？怎么办呢 ？Ctrl T， 然后怎么样？让它变形一下吧，变形一下能不能更像一些？怎么变形呢？哎，就得让它显得就是一张白纸啊，一张纸糊到这个一个球上面会有什么感觉？是不是有一点微微的变形啊？是不是有点微微的变形啊？对不对？哎，你看这感觉是不是更像它贴到这个纸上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这个时候你把这个图层模式啊，哎，模式选择成什么呢？选择成一个正偏叠底，哎，你看这是什么感觉？是不是就感觉它印到这个葫芦上面了，对不对？
哎，你可以把你自己的照片印到什么东西上面，对不对？好，变形啊！刚才选择图层模式怎么选呢？正偏叠底。再看这个，还是一人，哎，把它放灯里边。灯啊，灯就是这个神灯的灯啊，怎么放啊？先把人给选出来吧 ，Ctrl A，Ctrl C， 人出来了。灯呢？灯在这儿呢。灯它这个不够啊，它应该是冒出一股青烟，对不对？啊，以前有一个神话传说。那么怎么办？图像里面的画布大小，把它搁这儿。给它加多少？加6个像素吧。啊，说这个灯在这儿呢，飘飘渺渺出来一股烟，那么这股烟里面出来一个妖，啊，一个不是妖，是一个灯神，灯的神啊。说我能实现你3个愿望，是不是这种感觉的？那么怎么办呢？哎，这个时候不像，对不对？它不像这个从这个壶嘴里头钻出来这种感觉，怎么让它从壶嘴里钻出来啊？那么 Ctrl T 里面选择哪个？斜切行不行？扭曲行不行？是扭曲啊，先是扭曲，哎，扭曲扭它一下，哎，它是钻出来了吗？它有这种钻出来的感觉吗？它这个感觉它有点不太对，是吧？大脑门的感觉，这个是。那么怎么办呢？哎 ，ESC 撤销。那么 Ctrl T， 它是什么呀？应该是变形，对吧？还是变形？那怎么变呀？哎，把它往这边挪呗，把这个你看往这边挪呗。往这边挪呗，这往这边挪呗，哎，找着这个点，哎，这是哪个点啊？这是这个点对吧？哎，往这边挪，好，这个也怎么样？也往这边挪，这个也怎么样？也往这边挪，它是不是这样就拉出来了？对不对？然后这边让它钻出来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样出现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出现了？是不是出现了？哎，好，哎，这样呢？哎，这样有噌一下，啊，一个东西出现了，哎，好，一回车，这个现在它的感觉是不是从一个东西里面噌一下出来的这种感觉啊，对不对？哎，那么再继续啊，再继续，那么再往后是什么呢？是这个变形，看这变形怎么变？这是大熊猫，我要把这大熊猫印到什么上面？印到杯子上面 ，Ctrl V，Ctrl T。这样行不行啊？这样显然不好吧？怎么做来着？变换、变形，对不对？把它稍微放大一点，哎，它往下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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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往下拉，这个往下拉。好，确定。怎么让它印到杯子上面？图层模式，这是图层对吧？这是图层的模式，选择什么？正偏叠底。你看什么感觉？是不是印到上面了？实际啊，咱们再回忆一下这个 Ctrl T 的过程中，它是不是不管缩放还是斜切还是变形，都会损失像素啊？那么这个时候你把它怎么样？你把它转化成智能对象，图层把它转化成一个智能对象。你在 Ctrl T 的时候，不管你怎么变，实际是怎么样的？它都是不损失像素的，对吧？都是不损失像素的。哎，包括斜切啊，这样，哎，智能对象，把一个位图矢量化存好了，缩放不会损失像素。再往后看看，哎，还有什么呀？扭曲，你看这个效果怎么出来的啊？这个效果怎么出来的？哎，一个橘子里面有一个钟表，对不对？怎么出来的？那看一下呗。首先有橘子有钟表，对不对？好，挪过来，橘子和钟表。我先选出钟表，哎，用这个椭圆选区，摁住 Alt 从中心，摁住 Shift 画正圆，好，一个选区出来了。出来之后稍微移动一下 ，Ctrl C 复制，到橘子里面 Ctrl V 粘贴 ，Ctrl T 变形，对吧？变形之后要让它小一点，但是现在是不是很严丝合缝啊？怎么才能让它很严丝合缝的过去啊？哎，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编辑里面会有什么变换？然后呢，会有什么？会有扭曲，对不对？看它扭曲一下成不成？哎，这样成不成？是不是可以啊？哎，这样成不成？好，这样是不是就把这个覆盖到这个上面了？然后怎么办呢？然后把它的图层模式调节成什么？咱们可以试一下，对不对？
图层模式一个一个试啊，看哪个都是什么用的。那么这个咱们现在还没讲，但是溶解摁下啊，变暗，还可以移动一下，把它往这边挪一挪，这边挪一挪。颜色加深啊，每一个都不一样，对吧？但这些都什么意思呢？刚才咱们一直用的是什么？咱们刚才一直用的是什么？一直用的是正片叠底，对吧？是印上去，但叠加是什么效果呀？这里面叠加是不是更好一点？有这个橘子这个果肉的感觉，对吧？那么正片叠底能不能吃啊？这能不能吃？硬邦邦的，对吧？这个叠加呢，好像能吃似的。好，什么意思呢？咱们都回头会讲到。那么，你的橘子切开之后，实际是一个指南针，对吧？实际是一个钟表，挺有意思的。那么咱们看看这个多次变形。说这多次变形是怎么做的呢？你看啊，这有一个扇面，说这扇面怎么变出来的？怎么变出来呢？这咱们要一步一步说。咱们先找一个黄瓜吧，找一个什么呢？找一个苦瓜吧，还是黄瓜比较好。黄瓜 Ctrl A Ctrl C， 然后新建一个什么？新建一个相纸。什么样的相纸呢？稍微合适一点的相纸吧，这个5×7的，大一些。这个时候啊 ，Ctrl V， 黄瓜出现了，对吧？这个时候我让这黄瓜怎么办呢？这个平移一下 ，Ctrl T， 给它平移多少呢？平移一点点。好，这个时候一回车，确定之后呢，我发现编辑里面会有一个什么东西，变换。再次，对吧 ？Ctrl 加 Shift 加 T， 那么这个时候就 Ctrl Shift 加 T。我发现它有什么效果啊？是不是一步一步往前挪呀？那么这个时候，如果我再把 Alt 键用移动工具摁 Alt 键，什么作用来着？复制吧，再摁住 Alt 键什么效果？什么效果啊？不断的摁，它是出现什么呀？出现一个黄瓜墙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挺有意思的。那么还能做什么呢？比如说 Ctrl T， 这回呢让它不是移动了，让它怎么样？让它斜切一下，当然旋转也可以，对吧？咱们先做一个斜切的，斜切多少呢？斜切一点点吧，这么一点。好，确定，再按 Ctrl Shift 加 Alt 加 T。它是什么感觉呢？它这样斜切出去的，对不对？斜切出一个大立面，对不对？大立面。就第一次做了一个斜切，第二次再用同样的角度又做了一个斜切，再做，然后不断的向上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是斜切，那么旋转怎么做呀？说做一个黄瓜扇可不可以啊？不是桃花扇子，没有黄瓜扇了。你的名字起得好低俗啊。那么这个也就这名字，那么您就忍着点吧。Ctrl T， 对不对？旋转一下，然后怎么办来着？Ctrl Shift Alt 加 T。这像一个扇子吗？这个有点别扭，对不对？有点雷啊！这个黄瓜很雷。那么这怎么办？那么 Ctrl T， 对吧？把它挪到这个扇子的底部，这就像一个木棍似的。这块是什么？这块是一个钉子。那么钉子钉好了之后，这个木条啊、木板啊，只能围着钉子转，对不对？对不对 ？Ctrl T 它只能怎么样？只能围着钉子转，对不对？这样。给它稍微变化一点，这时候再怎么办 ？Ctrl Shift Alt 加 T， 这样是不是有一个扇子的感觉啊？对不对？那么咱们再做这么一个练习啊。首先点文件新建一个什么呢？新建一张相纸啊，照片纸5×7的。那么这个时候用这个选区工具啊，做一个正方形出来。正方形之后描一个边儿，6个像素，好，确定。这正方形出来了，对吧 ？Ctrl Z 撤销，再加上这个选区。那么这个不太清楚是吧？把这块是不是这样？是不是很清楚了？然后呢，把它 Ctrl C Ctrl V 一下，再 Ctrl T， 稍摁住 Alt 键，摁住 Shift 键，让它从中心很正的有一点点缩放，再让它有一点点旋转。这样是什么感觉？是不是又缩放又旋转呀？是不是形成这样的一个图形啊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图形呢 ，Ctrl Alt Shift 加 T 会怎么样？
又缩放又旋转，又做了一个，对不对？哎，它不断的 Ctrl Shift Alt 加 T 是什么效果啊？是不断的往中心做循环的这种感觉，对不对？不断的做循环，不断的做循环，不断做循环。哎，这个是不是有一个中心对称的这样一种感觉啊？对不对？哎，不断的往中心做循环，到最后这个像素点就画不开了。哎，那么这个东西也挺有意思的，咱们可以练一下。这次作业呢，如果说你想做的话，就做这么一个吧，正方形，然后不断的 Ctrl Shift Alt 加 T， 让它转进去。好，这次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